金俊秀、金在中合体开演唱会，热唱多首东方神起名曲。台下除了粉丝们感动应援，许多偶像后辈也到场支持。除了妈妈木灰人晒出动态表示感动到哭 ，Monster X 明赫也晒出被金俊秀、金在中左拥右抱的合照，让粉丝们都羡慕不已。而明赫被两位帅气前辈夹在中间，也超级害羞，整个人脸红到不行，让网友们都大赞太可爱了吧。明赫也透露，在演唱会上听到第二首歌的时候就哭了。明赫发文还澄清，我没有喝酒，是因为太紧张才会那样。而明赫是在中俊秀的粉丝，蒙贝贝都祝贺明赫追星成功，感觉明赫幸福到要飞起来了。脸红真的太可爱，是成功的粉丝，脸的颜色跟在中的领带一样呢，成为艺人的使命完成了。